己还是非常渴望这枚奥运会奖牌，你能不能达成？我觉得有一点运气或者说天注定。自己的奥运旅程就好像一个非常大的失败。2016年奥运会过后压力很大，说我不专业。但是你的目标是什么？不管遇到什么困难，我都不会找任何的理由去放弃。可能是有点遗憾，才18岁，所以就没有能走到奥运会奖牌。但是我现在回过头来，我想啊，如果有多过24小时的休息时间，我可能可以得到那枚奖牌，因为我觉得我当时的训练能力是非常非常强的。A good start from Tao Li in lane number 2. Tao Li. 我是10岁的时候来的新加坡学习双语。And Tao Li turns in first for Singapore. 我爸爸妈妈就是专业的游泳教练，他们知道我的身高不是那么高，没有机会进入中国的国家队。Tao Li for Singapore. 妈妈就把我带来了新加坡，觉得是另外一条出路。Tao Li, the idol of the Singapore swimming scene. 56.85. It's a second off world record pace, but it's only. 并没想到他会后来走得这么好。我是说过来你可以学个双语，对吧？那个教育也很好，将来你也可以找一份工。从小对金牌都是非常非常渴望的，我要做到让别人都看到认可，是性格和骨子里的要强，就铸就了我就是这条冠军路和冠军梦。16岁进入新加坡体育学校，陶李18岁就出征北京奥运。当时100米蝶泳游了57.54秒，在奥运的半决赛排第4。当时他还是体育学校的学生。今天是他10几年来第一次回返校园。我从5岁开始游泳，打好了非常良好的基础。去到体育学校以后，我就能一直坚持。真的是一天都不能不下水，有的时候你的身体是全身都痛。每当我受伤的时候，我都没有一天的休息。就算我脚不能动，我也去划手；我手不能动，我要去打腿。Hello. Oh, you still look very, very fit. Yeah. How's it going? 这是我以前的力量教练。It's been a long time. Yeah, yeah. I think it's still the same rope that you use. It's broken, bro. 运动更多的是一场赌局，你不知道它的未来会是怎么样的。我能不能游出来成为冠军？可是奥运的金牌梦，陶李是带着一份赤子之心去追求。对，我觉得有的人就是出生于带着这种好像使命感，觉得哎，我做了这件事情，我就把它做好。陶李不停地鞭策自己。I'm gonna stand on it. 看似不可能，也尽力去尝试。Bye. OK. 我从小就在质疑当中长大，从古至今，游泳就没有这个1.6米的身高就能走向世界破亚洲纪录。你要渴望它，你要有这种 hunger， 要去赢。但是现在的孩子身上很少能有这种要赢的精神，因为我觉得生活还是让他们过得非常的舒适。然后没有这种觉得哦，我为我的梦想我要去拼搏，有好的想法，但是少了实际的行动啊！一到累的时候，小孩子放弃，他是非常容易的。
荣幸能够去奥运会，然后能够代表新加坡。但是我也有读法律，然后做别的东西，所以也不是说不去奥运会会很失望了。2016年，叶静维22岁。凭外卡出战里约奥运男子100米短跑，他在分组赛遇到了一位传奇人物。我知道我跟博尔特一起比赛的时候，我跟他说，就是你是我的偶像，然后现在很开心、很荣幸可以跟你一起比赛，跟你一起跑。跑完了之后，他就把他的手拍在我头上，然后说跑得很好，跑得很好这样。但是我自己觉得我没有跑得那么好了。叶静维在各种国际大专运动会表现不俗，却坦言一到更重大的国际赛事就拿不出满意的成绩。我呢，就是因为小学的时候喜欢一个女孩子，所以参加了田径队。中学的时候。下定决心要努力拼这个田径。我去了3次的冬运会，每个冬运会都去了决赛，但是没有得到奖牌，而且就是我最大的后悔了，因为这边不够强 ，mental strength 不够。田径100米就是你就有一个机会，你1年的训练、2年的训练、4年的训练，都为了这个10秒。太紧张，你的表现就会不好。所以你在这个很大压力的情况下，要能够放松，我觉得这个很难得到。奥运会有5大洲代表，然后我们是透过锦标赛来拿到资格。东京奥运会是一种肯定，你咬紧牙根，就是去努力去尝试，可以梦想成真吧。傅雪华是陈笃生医院的护士，滑赛艇快10年了。目前赛艇国家队的教练是日本人，不住新加坡。他不在，就由前南非奥运金牌选手义务培训。2018年，国家赛艇队经历一些事故，没有教练，队友一一离开。傅雪华写信向国际赛艇联合会求助，被安排到不同的国家去培训。疫情期，他多数时间得远程向海外教练学习，种种因素影响了东京奥运的备战工作。我比赛那天是非常想要尽力的，但是方式是错的。很多工作好像心理上的准备这些没有做的足够，非常非常的孤独。那个时候美国体操运动员 Simone Biles， 他不就是退出比赛了，然后说因为 mental health。那个时候我想，如果我可以退出比赛，我也想要，但是我没有那个能力退出比赛，因为我不是世界冠军，人家会说你懦弱。总共参加奥运会女子单人艇的选手有32人，我的排名次28。奥运会过后，我对单人艇浮现出了很多恐惧感，感觉自己什么都不是。是直到国庆群众大会，让我领悟到自己的奥运旅程不只是比赛成绩来断定是否是成功或者失败。我们一天差不多是5点就起身，6点就要到场地，准备进行训练。
我只有到了17岁的时候，才第一次开始参加竞赛，因为家境环境不是太理想啊，5个人住在一房一厅，这样的情况下，你想象会有多余的资金去投入在追求体育这方面的机会吗？如果我回到以前，问自己，一个住在一房一厅的一个小朋友，有没有机会去到奥运？没有人可以给我这个答案。唯一可以找到答案的方式，就是去尝试，来知道自己可以走到多远。傅雪华去东京奥运是一个人的长征。当时他已经2、3年没有教练在身边，他向国际赛艇联合会求助，插队到别的国家队去培训。Karate。我每次开玩笑就说我5大洲都去过了。在希腊训练，唯一的休日是星期4休半天，但是在这个半天里面呢，你先开始滑个18、20公里，跑步、举重。非常非常刻苦的记得有一次，就是真的觉得没有办法再继续下去了，就是含着泪。很多人就会问我，为什么还要坚持做赛艇？很多队员都已经退了，我觉得使命感特别强，很想把这个项目扛起来，把这个项目带起来。事实上可以回头吗？可以断掉吗？当然可以，但是就是有一股不想要就这样断掉了的想法，就一直这样子忐忑的卖命的走下去。冠病疫情最严重的时候，雪华决定中断赛艇的训练，回医院工作，对她奥运的表现有影响。我其实对自己在奥运的表现感到惭愧、丢脸。是直到国庆群众大会 When COVID-19 hit, she heeded the call for medical reinforcements and returned to work, but she never gave up her dream to be an Olympian. Joanne, you represent the best of being a Singaporean. He calls it the Singapore spirit， 让我领悟到自己的奥运旅程可以有另外一个去领悟的方式。18岁在北京奥运拿下蝶泳决赛第5，桃李却不幸在接下来的4年内2度更换教练，导致下来的奥运不如预期。在运动生涯当中最后悔的一件事情是什么？一定是换教练这件事情。所以你看我的成绩一直就到08年就是巅峰，然后后来慢慢的其实就在下滑阶段，然后再就是身体上面有伤。他的脚全部是水肿，积水的这个膝盖现在都是一样，要走久了以后他膝盖也痛。可能你到这个地方就是你的顶峰，但是你的想法还是我还想再拿、再搞、再拼，这个东西不是由你的意志所能决定的。世界上有多少有我们强国，那就不用说了。所以说他那个保值很难。16年的时候，其实我是有达标去奥运会的。那因为我的成绩下滑，我觉得我自己没有能完成我自己的奖牌梦，我就不愿意再去到奥运会。以我这种性格，就是我要么有，我要么就全部都不做。再来啊，退役以后追求的下一个人生金牌是把俱乐部办好。That's too slow, I need fast。1、2，每一个动作做完，再来。我觉得退役是一个运动员必走之路，你不可能永远处在于巅峰，但是你退役的时候，你要以英雄的方式去退役。所以我选择了在2015年东南亚运动会上面以5块金牌去结束我的游泳生涯。我1块金牌都不能输掉。我在新加坡走出去，我也在新加坡结束这个旅程，其实是一个非常有纪念意义的时刻。奥运选手叶静伟有一段时间同时做着不同的工作。奥运会过后，我有演戏。
卢瑟，除了跑，你还会什么？有很多人说我不专心训练，然后不专业，不是说我没有好好的训练，我就拍完了以后就去训练，我没有偷懒训练。但是我脑里是想，哇，如果我表现不好，这些人都会讲我，所以有点影响。兼顾田径、演艺事业和修读法律，有一定挑战。到底自己还能跑多久？叶静维思前想后，选择了专心当一名律师。退役田径，第一个理由就是因为疫情，然后觉得很难训练，很难比赛。第二个原因就是比较要专心做一个好律师。你不懂，你如果继续训练多1、2年，你可以得到什么成绩？我觉得我跟山迪有2方面不同。第一个是他有很大的天分，然后第二个方面就是山迪是比我付出更多。英文讲是 eat, sleep, pray, track and field。我呢就是有法律、演技、做社交媒体的东西。我就是在2020年就退役田径。我刚踏入进去做律师的时候很拼命，就是因为在读法律的时候，我在训练、在比赛，没有跟我同学们读了那么多，他们都比我厉害，所以我是用了从田径得到的自律，就拼，就叫老板给我多一点东西做。All times act honestly. Any officer who breaches these provisions will be. 当一个好律师跟当一个好短跑健将，就是很大压力的时候要能表现出最好，继续想办法，继续解决问题。所以你多累的时候也是要坚持。离开田径，我下一个人生的金牌是要做一个优秀的律师，然后找老婆这几年来很忙，就没什么谈恋爱，所以希望现在有一点时间。2017年，桃李创办了游泳俱乐部，近期还扩充了业务，学生超过600个。下一个人生金牌是把俱乐部办好，然后能推向全东南亚、亚洲。Ready go， 打腿，来划手慢一点，脚打腿弯起来，宝贝，用力。对了，来high five，高一点啊。退役之后，桃李的生活慢慢变得正常化。说实话，在我运动的时候，我就是一个新加坡小白，我从来没有去过任何地方，除了游泳池、体育学校，然后大巴窑，我家里。我现在最喜欢乌节路，还有金沙。伸直，好，上下。大腿这个位置。桃李这个教练呀，在北京也挺有名气的，说他有亚洲小霸王之称。我们这一次暑假是专门来找桃李教练来训练的。One, two。孩子自己有一个心愿，就是能够打800吧。推。年轻的时候，爸爸最快的记录，他要打破它。Kick, push up 10, come back 50-meter breaststroke, come back squats 20。我觉得体育给我最大的礼物是教会我在挫折当中成长。当我办游泳学校遇到最大的挑战是什么都不会，我只知道哦，我要下去教游泳，然后怎么教呢？因为我是从最高水平下来的，你就把你的那一套理念完全传承不下去，因为游的像个等等一样的，只拿着那个球就行了。来，准备。不是，我是让你 throw the ball， 来 ，demo。Yes. Jacobs, if you swim like that, how are you going to swim fast? I didn't even see you pull your body up. 做任何事情的时候，你都会觉得累，都想放弃。但是因为有游泳运动的那一个经历，你就会告诉自己，哎，其实那个完全没有那个时候累啊。3分5秒。That's much better, guys. Keep the heels still down, connected. 赛艇运动员傅雪华还在竞赛，同时为赛艇协会培训新进学员。
或许我今生都没有机会拿一个奥运奖牌，但是如果以贡献的方式，我或许还是很有更大的机会来成为岳瑟琳的妈。我的意思就是说，可以有所贡献，来造就下一个岳瑟琳。Be aware of what you're doing and how it's affecting the boat. Good. I see you're thinking. Balance. 觉得我们新加坡人还没有发现体育的美，就是有一种使命感，想要让新加坡人可以尝试到这个运动。当你非常努力的时候，你身边的朋友、家人还有宇宙都会偏向你，还是会有一个能力、一个能量去达到你要做的事情。体育精神是超越自我。体育精神是每一天发挥得最好。要有纪律，要有耐力。我希望下一代的运动员比前一代好。新加坡可以在奥运会得奖牌。上帝。